请你记住，橘红是个宝，搭配着煮水喝，调理咳嗽痰多。那不管是新冠、流感还是感冒之后，如果经常的咳嗽还咳痰多，反反复复不见好，受折磨的可能是脾肺虚寒的。中医上讲，脾为生痰之源，肺为除痰之器。也就是说呢，痰湿的产生主要是在咱们脾储存在了肺中，积累多了呢，随着肺气上行到咱们咽喉部位，就容易咳嗽痰多。咱们可以取橘红10克，加适量的蜂蜜，一起呢煮水喝，能够散寒燥湿、理气化痰。那觉得见助麻烦或者是把握不好用量的，也可以经辨证之后对症的用点止咳保片。那方中除了橘红，还搭配了燥湿化痰的陈皮、温中散寒的干姜、补脾益气的甘草等多味中药材，配伍起来呢，能够宣肺祛痰、止咳平喘。像外感风寒导致的咳嗽、咳喘、痰多清稀，或者是慢性支气管炎等等，都可以用。您记住了吗？